情侣之间再深爱也不要有这些行为。一，打着大姨妈的名义乱发脾气。二，莫名其妙玩失踪，不回信息，电话也打不通。三，以为自己为了对方好，自己做了所有的决定。四，用谎言去测试对方。五，询问对方的恋爱旧事，动不动就把过去的事情拿出来讨论。六，异地恋却还要冷战。七，一方犯了错，另一方原谅，但又没有完全原谅。